前面。靠前面。陈凯，做后在龙伟，你跟陈凯在后面排队做休兵，校长跟做后面。15、16，15、16。好，先跟着。上去了，上去了。在谁啊？绿松，上去了 ，Hello。上了，上了。上去了，上去了，上去了。你会罚球是吗？
脚没有力，那是宝宝的问题。就宝宝不力。瑞婷爸爸做俯卧撑，哦，你也爸爸做俯卧撑。只要家长全部不要，因为都要做服务。请坐。对，妈妈的。照片。知道他们知道。两妈都没介意。
去上去。跟你讲说要换场地，然后我先请林鹏。公开有讲，公开不来，都那个。哦，他只是他比较安静，然后沉闷这样。公开有。公开大队。知道啊，因为我们昨天光是有他公开说的。我不知道，你确定？有可能，我不知道哎，我也是临时的。光棍看你对吗？到底为什么昨天会换场地？李斌说的，然后借不到，因为学校考那个借不到学测啊，这3天学测啊，对，所以换场地。
不要送我的海报。
他好像还没有。
打出来，前三节打成这个样子，真的。哎，我说我很紧张。